媳妇儿啊，我回。媳妇儿啊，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哎呦我的妈，这咋的了？媳妇儿啊，媳妇儿，哎呦我的妈，这咋整的？这咋没气儿了呢？媳妇儿啊，你说你这家，你昨天你这眼睛还像二饼，今儿咋像二条了呀？媳妇儿啊，媳妇儿。你又不能说走就走啊！你走的太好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，告诉你个好消息，那什么，我那老蒯死了，死透透的了啊！你说这是不是好消息啊？我就这么跟你说啊，以后咱俩再也不用偷偷摸摸的了啊！你那么的，明天晚上你就上我家来。啊，咱俩就是来个烛光晚餐啊，我给你整点拿手好菜，咱俩必须得庆祝一下子啊。你说那还啥没死透啊，我都摸了一点呼吸都没有了，你就放心就完事儿了。你看你老怕他干啥呀啊，那说他现在来说都没了，不要活着的时候你害怕他，怕他挠你，你挠不过他。你这回他这一点气儿都没有了，你说你怕他干啥呀？啊，你那胆太小了，没事儿你就把这个肚子放心里头就完事儿了啊。哎，你就听我的啊，你那什么，你好好收拾收拾啊。完了那个我给他消消停停给他整出去之后，我你就搬过来。啊，嗯呐，你就放心吧。你说咋？你说再让我瞅一眼呢？那还瞅啥了？我这那个还有一个不幸的消息，人现在没有了，刚才给炕躺没了。你看媳妇儿，我说我闹玩儿呢，你信不？你说我信不信啊？你跟我说，爹荒尿道是啥？那个胡老二太撒谎是不是？你把我笑死你了！哎呀，媳妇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我的妈！